日本の車台数約5000万台。2人に1人は所有している人類の生み出した最大の発明。今やそれは人類の夢であり、ロマンであり、希望であり、そして愛である。この物語はそれに命を懸け何も考えていない若き無謀者たちの明るいドラマである。お弁当ドカーンの巻き。别突然跑出来，害我吓一跳啊！我叫你好多次了，哎，可恶啊！你不知道这个东西有多危险呐！这就是我最新的发明，你懂不懂啊？超级科学炸弹！你怎么知道的？你以前就说过了，你要用它来把西多给干掉。住口！小心点，小声点儿。但是要由谁来执行任务呢？炸弹太可怕了。你。什么不要，你每次都是这样，我才不要嘞！别担心啊，掉下去才会爆炸。那么你要把炸弹放在哪儿呢？水管吗？不行，不行，茶壶也不行，门也不行。你用点脑筋好不好啊？会生气的，但是我还要再玩呢！上啊上啊上啊！不要再撞到墙了！
老大，我们不回去了吗？笨蛋，我们怎么能够回去？这都是你的错。看卡瑞奇啊！够了吧，哥哥，该要回家了。知道啦，再等一下嘛。哥哥，真是，哎呀，我们该走了啦。如果爸爸没有吃到午餐的话，他一定会发疯的啦。啊，我知道了。瑜伽的脸色真难看，讨厌。什么？没什么，没什么。老大，我们到底该怎么办？不能再待在这儿了，我们赶快走啊！老大，我可不可以问你一个问题？什么问题啊？你怎么会做炸弹的呀？你告诉我好不好？这当然是我在学校里面学的，我会的东西太多了，连这个都不知道，真笨呐！真爱吹牛。太晚了啦，完工了没有，哥哥？啊，再等一下嘛。啊，你们是？你们把我的电动玩具打坏了，这关于赔偿嘛？我看。对不起啊，我们要赶时间了。请稍等，请稍等，我的电动玩具被打坏了呀！计程车。有时候跟平凡人一起逛逛街也蛮有趣的。陈大龙，这边还是暖和的，感觉真好，太棒了。陈大龙，你也来搭计程车吗？慢着，走嘛，不要客气嘛。我刚刚才下车的。走嘛，不要客气嘛。我刚刚才下车的。嘿嘿嘿嘿，用这个炸弹炸掉他们，我就可以成为流氓头目啦！太好啦！嘿嘿，如果失败的话，我们会被抓去关的耶，你知道吗，老大？每天晚上都会听到有人受到处罚的声音。真的！お願い、何でも言うこと聞きます。堪忍して。到时候我们求助无门，只有乖乖等死啊，老大！求求你啊，不要再做下去了，好不好？看我的眼睛啊！你们两个不就是两个小偷吗？怎么闯进我家来了啊？你能看到他的眼睛吗？哎呦，终于来了！哎，安静点！我根本不把你们放在眼里啊！我试试看。喂，还是放不进去啊！喂，我还是放不进去。你在干什么？老大，实在你的眼睛是太小了，我放不进去啊！你混蛋呐！你到底是来干什么的？你别忘记了，你们到底是来玩的还是来偷东西的？你们说！住口！这里头装的是炸弹，轻轻一碰就会爆炸的。啊！快点，把你的地盘全部都交给我！什么？没有地盘，叫我们怎么混嘛？啰嗦！说得好啊，你真是个男子汉，我喜欢你。谢谢少爷的夸奖，谢谢。不要叫我少爷，去死吧！在哪里？啊！万岁！万岁！万岁！什么？老大，你什么时候学过烹饪啦？我都不知道哎。想吓我们？炸弹是在哪儿被调包的？啊，那时候。我在计程车上好办。哎，你搞什么？我还有事情要办呢。哎，你开往第四边。什么？你往东边或者是你往西边，我都会带你们去的，万岁！嘿，车上还有卡拉 OK 耶，只要你想唱什么都可以唱，随便你唱，好不好？什么？
好，我要唱喽。不行，只有你不能唱，只有你不能唱。这小子还挺怪异的呀。哎呀，他的手离开方向盘了耶！啊，他是顾着唱歌。没有关系，不要担心，车子一样向前跑，向前跑。他怎么可以这个样子嘛？噪音污染啊！快阻止他吧！我最喜欢唱歌了，兄弟。他睡着了呀，怎么办啊？该死的，你把他打昏了呀！哎，我快起来啊！司机先生，走啊！自己跳出窗外去了啊！怎么办？那现在谁来开车呢？我要下车！我要下车啊！哥哥，快踩刹车！刹车啦！什么是刹车啊？天哪，我们完了！我们应该刚刚就下车的。刹车就是可以让车子停下来的东西，快踩啊你！哎呀，快点踩啊！快点踩刹车呢！是这个吗？刹车啦！我现在还不想死，我才14岁而已啊！我不想死啊！我跟你不一样啊！什么？如果我死了，全台湾的女孩子都将会去死的呀！这真是一个悲剧啊！你不要太抬举自己了。没错，我帅啊！不帅。爱吧，能够使人更了解自己，还有别人，善待他人，这个才是爱呀！没有人比我更了解爱的真谛了。就让我来开吧，我会善待你们的。爱是残酷的。不要担心了，我会开得很好的。太好玩了，瑜伽，给我硬币，瑜伽。这又不是电动玩具。没错，赶快把钥匙扣拔起来。手刹车！赶快用无线电求援呐！你这个破坏狂啊！先生，无论如何，你要保护好爸爸的便当。听到没有？我知道了，姐姐。人买家。真慢！我要吃便当，怎么那么慢呢？老板，午休时间已经过了。老板，我们最好开始工作吧。我不要！我要吃便当！你们最好保佑瑜伽不要出事情，要不然你们就完了。他可以任凭你的处置啊。当然，我会把你们一起丢到太平洋里去的。千万不要有任何的意外才好啊！救命啊，吉多！刹车坏了啦！快点啊！救命啊！该死！为什么每个女孩都看起来这么像瑜伽呢？没错啊，他就是瑜伽小姐。なんでそれを早く言わねえんだよ！该死啊！前面的，赶快停车，听到没有？你赶快停车！不理我们呢？为什么是他在开？前面是红灯啊！老爷爷跟小孩子，快点闪开啊！小心啊！
是警察署长，那边的货车跟计程车马上给我停下来，听到没有？停下来！赶快给我停下来！我命令你们停，快一点！你们必须遵守交通规则。署长好像又是卡在一起，我知道，这也是我们跟他保持距离的原因。是的。他们好像看起来很高兴，还向我们挥手。哎，你可恶！他们把我们当傻瓜呀！让他们马上停车。是。啊！住手！住手啊！你们在干什么？住手！啊！再撞一下。啊！住手！不要再撞了，笨蛋呐！你们不要再撞了！哎，不要输他啊！快！你们想死吗？都不听我的话了！快呀！啊！那个包裹！嘿嘿，你们居然想跟警车拼，还早呢！组长，我看我们最好还是更换设备好。可不是嘛！哎呦，太好了，太好了！现在发生了警车车祸，他们还活着！啊！有一位少年开着一辆计程车四处的飙车呀！哎呀，现在请不要转台呀，请各位不要转台，正精彩呢！虽然发生了很多意外，但是他的勇气值得赞赏。各位看，大家还是给他鼓励鼓励，快！哎，太好了，太好了！我们广告后再见了。该死！我应该把那包炸弹拿掉的，要不然他们都有危险呐！开心一点，快点，开心一点，听到没有？是。别晕掉，我来救你了！西多好像要跟我们一起玩呢。他是来救我们的啦！啊，原来如此啊！那我跟他一起玩吧。哎呀！你等着吧，待会儿我会教训你的。你快上来救我们，快点嘛，快点！把你手上那个包裹给我，赶快！是这个吗？拿给我，赶快呀！可这是爸爸的便当哎！拿给我！你在干什么呀？还给我！哎呀，快点，还给我啊！你知不知道里面是什么？是爸爸的便当啦！混蛋！不是可以吃的东西呀！你是在批评我做的东西吗？你这个家伙！人家快把他抢过来！但我不是在说你煮的东西不好吃。没问题，我就在等这个机会。是人们在呼唤我，是云在呼唤我。我要造福人类，我是人类的救星。现在我要救计程车上的人了，我要叫做洛基，我就是洛基！哈哈哈哈哈哈！怎么看不见？哎呦，掉下去了！我掉下去！我看不到前面了，看不到前面了！看不到前面，看不到前面了！哎呀，糟糕了！这个笨蛋！我完蛋了！你这个混蛋！太好了，太好了！这是整个过程中最完美的一幕啊！我在这为你报道。这停了耶！真的！得救了。是的，整个事件看来好像已经结束了，而整个冒险过程已经完了。
但是该死！我们在往下掉啊！不，我不要跟这个笨蛋一起死！妈妈，救命！我应该再多吃几个蛋糕的。哎，各位观众，他们到底跑哪儿去了呢？轻松点，他们一定是在我们的附近，而且呢，说不定，要啊！该死啊！可恶！太可恶！是要这么生气吗，老板？住口！你根本不了解我的感受，你知道吗？你千万不要那么生气啊，老板！住口！嘘，老板，你听，好像有什么东西过来了。爸爸，便当来了，终于来了！我要吃！爸爸，让我来把车子停下来好了。我的便当！我的便当！笨蛋，那不是便当，那是炸弹呐！小内奇，赶快把裤子肚子里的炸弹拿掉啊！快点！幸好大家都没受伤啊，真是幸运。是啊！你们给我记住！お兄さんのクラスにアメリカのユタから転校生がやってくるのだ。その人は頭がもしゃもしゃで鼻が天狗みたいに長くて大きな口をバカバカ開けながらバタバタ暴れて話すそうなのだ。わあ、お兄さん考えただけで恐ろしいのだ。次回ゲゲゲのゲ転校生は妖怪なのだの巻。はあ、スポスポ。